声律启蒙。十三，元，忧对显，寄对轩，柳岸对桃源，莺鹏对燕友，枣木对寒暄，鱼跃掌，鹤成轩，醉胆对银魂，清晨生范赠，积雪拥辕门，缕缕青烟芳草渡，丝丝微雨杏花村，忆却王通，献太平十二策，出关老子，著道德五千言，儿对女，子对孙，药圃对花村，高楼对碎阁，赤豹对玄猿，妃子骑，夫人轩，旷野对平原，袍八能鼓瑟，博士善吹埙，父父早梅，思意使，萋萋芳草怨王孙，秋夕月明，苏子黄冈犹绝壁，春朝花发，十家金谷起方圆，歌对舞，德对恩，犬马对鸡豚，龙池对凤爪，宇宙对云屯，刘相阁，李应门，立鹤对啼猿，柳摇春白昼，梅弄月黄昏，岁冷松云皆有节，春轩桃李本无言，早晚其蝉，岁岁秋来气恨，啼枭鼠鸟，年年春去伤魂。